公元605年的一天，隋朝皇帝隋炀帝杨广发布了一道不同寻常的诏令，这道诏令使得当时数百万老百姓别妻离子，远离家乡，更加速了一个朝代的灭亡。然而，就是这道诏令却造就了中国历史上一项伟大的水利工程——京杭大运河。京杭大运河，南起杭州，北抵北京，贯通了海河、黄河、淮河、长江和钱塘江五大水系，是当今世界上历史最悠久、通航里程最长、工程量最大的人工运河。京杭大运河始凿于公元前486年，公元1293年全线通航，期间共经历过三次大规模的兴修，其工程量之大、持续时间之长，成为了世界人工运河的开凿历史上一个史无前例的创举。京杭大运河最初兴修于春秋末年，公元前494年，吴国国王夫差率军打败越国军队，夫差在江南没了敌手，便决心北上与齐国、晋国争霸中原。由于军队北上作战，军事物资与给养需要及时补给，这在当时靠车马运输显然是行不通的。于是夫差当即决定开凿一条运河。就这样，一条南起今天江苏省的扬州市、北至淮安市的运河诞生了。这条运河史称邗沟。邗沟是中国历史文献中记载的第一条有确切开凿年代的运河，它沟通了长江与淮河，并且奠定了京杭大运河的最终走向。吴王夫差凭借邗沟多次率军北上与齐王、晋侯会盟，称霸一时。到了隋朝统一全国之后，即公元605年，隋炀帝颁布诏令，下令征召200万民工营建东都洛阳。同年，隋炀帝又下令征调上百万民工开凿通济渠，修浚整理邗沟和江南河，开始了历史上对大运河更大规模的兴修。通济渠、邗沟、江南河的串联通航，直接地把余杭地区和洛阳联系了起来。几年之后，隋炀帝又下令修建永济渠，将洛阳与今天的北京城连成一线。至此，隋朝大运河从南到北2700多千米的人工运河实现了全线贯通。隋朝的大运河兴修是中国有史以来最大规模的一次，这次修整在当时耗尽了隋朝的国力，导致民怨沸腾。隋炀帝杨广成了普天之下人人争相讨伐的对象，大运河修成了，隋朝的气数却走到了尽头。然而，大运河对后世的深远影响才刚刚显现。中国古代封建王朝
将征自田赋的部分粮食经水路借往京师或其他指定地点，供宫廷消费、百官俸禄、军饷支付和民食调剂。这种粮食称漕粮，漕粮的运输称漕运。漕运在中国历史上是一项重要的经济制度。在中国，自古以来就是漕运顺则国运昌，国运衰则漕运乱。隋朝以前，由于水路运输不发达，陆路运输费时费力，漕粮的运输是摆在历代统治者面前的一个难题。这个难题在隋炀帝手上得到了彻底解决，隋朝大运河成了南接余杭、北进京津的南粮北运新河道，保障了漕运的畅通。从唐、宋、元、明、清一路走来的皇朝统治者们，都要凭借这条大运河总揽大局，驾驭全国。这条南北交通的大动脉，实际上成了维系中国封建社会、中央集权和中国大一统局面的经济与政治纽带。公元1279年，忽必烈率大军灭掉南宋，一统全国，并在今天的北京建都，是为元朝。统治者明白，富庶的江南地区是国家的腹地，要想获得政权的长治久安，必须通过大运河掌控这里。然而，此时的隋朝大运河因年久失修，河沙淤积，已经不能通航，但南粮北运却迫在眉睫。元朝统治者决定改道，把隋朝以洛阳为中心的横向大运河修筑成以北京为中心、南下直达杭州的纵向大运河。就这样，开始了大运河历史上的第三次兴修。公元1293年，元代大运河全线通航，总长度为1794千米，漕船可由杭州直达北京。就这样，这条大运河也就成为了今天京杭大运河的前身。由于京杭运河经过的地区南北落差有50多米，各段之间的高差悬殊，从元朝开始，运河上相继建了许多船闸，解决了漕船通畅的问题。马克思曾盛赞苏伊士运河为东方伟大的航道，它把地中海和红海连接了起来，贯穿了大西洋与印度洋，是亚洲、欧洲和非洲的交通咽喉。巴拿马运河横穿巴拿马地峡，连接了太平洋与大西洋，极大地缩短了美国东西海岸间的航程，被誉为世界桥梁。而京杭大运河比苏伊士运河长10倍，比巴拿马运河更要长20倍。苏伊士运河开凿于1869年，巴拿马运河在1914年通航，
比京杭大运河晚了2000多年。京杭大运河的开通，使中国的东南沿海地区与全国各地的联系更为直接而紧密。幅员辽阔的元明清三代，正是通过这条运河牢牢地掌控着国家的经济命脉和政治命脉。天津曾经是历史上漕船入京的必经之地。在唐朝以后，这里成为了南方粮食丝绸北运的水路码头，宋金时称直沽寨，元朝改称梅津镇，是军事重镇和漕运中心。公元1404年，明成祖朱棣下令在此筑城设卫，称天津卫。据记载，漕运发达时，从天津到通州的运河上每年要承载20000艘漕船，官兵12万人次，连同商船共30000余艘。漕粮的传输带动了天津的运输业和商业的发展，货站、钱庄、会馆等行业应运而生，集市贸易也随即兴旺。商业的繁荣昌盛使今天的天津成为了举世瞩目的城市。中国的杭州、苏州、扬州、无锡、镇江、徐州、聊城、沧州等一大批商业城市，都是因为运河而兴旺发展起来。俗话说，靠山吃山，靠水行船。如今，生活在运河两岸的人们，依然还沿袭着祖辈们世代相传的风俗习惯。这里是山东枣庄一个普通的运河码头，这些货物即将被运往江苏。起航前，人们要拜祭龙王，盛饭要说装饭，吃完鱼的一面不能说把鱼翻过来，他们喜欢说把鱼抬过来。对此人们的解释，翻是船家最忌讳的字眼，其实并不尽然。不能翻鱼的由来是过去船家比较清贫，请客吃饭，妇女儿童是不能上桌的。吃饭的人在吃鱼时，只能吃鱼的一面，鱼的另一面要留给家里的妇女儿童吃的。所以，客桌上的人吃鱼是不能翻的。千百年来，京杭大运河在中华文明的历史进程中已不仅仅是一条河道，它更是一条伴随着中华文明前行而生生不息的水上大动脉。几度夕阳，几度春秋，无尽的岁月淘尽了风流。在这个繁华的运河码头，无数船只来了又走，走了又来，无数的人事聚了又散，散了又聚。只有这滔滔运河水始终如一，它携带着千年的中华文明记忆，滚滚向前，奔流不息。